大家好，又到了 Brenda 的学习时间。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不免费的教程，的资产啊。然后呢，就是一个体育馆，因为在 3D 比赛里面，我看到不少人用这种体育馆的资产，而且特别省心啊。它基本上外面这里呢，你就不用做了。然后呢，这个资产呢不是免费的，所以特别要提到的是，谢谢在 B 站的 iBrand 中文版插件给御姐 Cat 提供这个资源，免费提供这个资源让大家学习 OK。 然后呢大家可以看到他这里最新发布的有这么多教程，大家可以在里面找一找你喜欢的 OK。 然后呢给他提供流量。猫姐已经收到了已经有至少2-3次收到了他给我免费提供的一些插件或者是免费资产来给大家提供教程 OK。 然后这个是最近我收到的。好，我们现在呢就把它给存盘 OK。 存盘以后呢，重新打开一个这个资产，给大家看一下如何进行制作。当你下载了以后它就会有一个这样的 OK， 是一个这样的压缩文档。那我们呢其实是可以在 Google 搜索到的 PROCEDURAL STADIUM OK。 在 Brand Market 里面就有这个资产，它的叫OK， 它是要就是说有几个级别了。那可能我这个级别呢大概是6到10的，我这个级别呢并不是可能不一定是最高的，但已经有了很多这个位置啊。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这个资产在Brand Market 有的售卖 OK。 然后呢我们现在如果下载了以后，它就会是一个压缩文档，然后把它解压以后有这些文件 OK。 那我们呢其实是不用解压的。好，我们重新打开一个 Brand 的 4.5 General， 然后 X 键把这个立方体删掉，然后呢 Edit Plugin Preferences， 在这我这个是 4.5 版本。然后呢 Install from Disk， 在下载文件夹，大家因为我已经放到了免费资产的一个文件夹里面去。好，然后呢就要搜索 STA 就找到这个这个叫做体育馆的免费资产不是免费收费资产 OK。 我总是习惯了。然后呢点击 Install from Disk OK。 那个过一会儿呢它这里就会进去，因为我这个原来就已经有了 STADIUM 这个本来就我已经加进去了。然后打开的时候呢，这里有个 Assets， 有个这个链接给你的 OK。 好，然后呢我们 N 键出来侧边栏，就找到这个侧边栏。在这里呢你什么都没有的情况下先打开这第一部分，然后呢点击 Stadium， 然后呢点击这个图，你就能找到好几部分像冰球，因为北美呢是冰球像这个这些。那之前呢给大家看的资产呢是我有做的 Ice Hockey OK。 那如果你还想American Football 或者篮球，那我们点击一个篮球给大家看看是什么样子 OK。 点个篮球，然后呢点击 Import Basket Area OK。 然后呢在 Viewport Shading 点来看，你就能看到它颜色的设置就已经做好了 OK。 好，跟着呢我们到下一部分，就进入这里有 Settings 是吧？但是呢你可以说他说要你 Select a Stadium to Display Settings， 所以呢你就点一下这里 OK， 或者是说点这儿也行点这儿右上角 menu 这就更好，因为你一边设置一边可以看到这的变化。跟着呢它的这里就有一些设置给你了。
那个 preset 这里呢，原来就有一个，那你不用管。一会儿我们也可以做一个自己喜欢的，不然是 preset 就是预设啊。那下一次你喜欢的话，你就不直接打开用就可以了，就不用重新设置。那现在呢，这就是一个篮球的体育场啊。然后呢，跟着在 settings 这里分了好多类啊，好多这个分类。然后呢，在 sections 这里呢，你可以把它分成几 part。几部分啊的第一部分、第二部分等等，你都可以设置啊。现在呢，它这里是一部分、两部分，那我们可以给它变成3啊，那你就有三道了啊，1、2、3，对吧？然后呢，这个当然第一部分、第二部分、第三部分你都可以分开来设置。那在这里呢，我就不设置了。还有 VIP Zone 啊。就是 VIP 的区域是怎么样啊？这里我也不设置，主要设置一些大家比较想设置的。第一个就是这个座位了，打开 Seats，OK，我把这个宽一点啊。然后呢，你可以勾选 Show Seats Count 啊，就是有多少个 seat。然后呢，也可以不用。然后呢，Seat Set 呢是这个像折叠的还是 Open 的啊 ？Open Seat 看看什么样子。open 的就是这种啊，立刻就换了，对吧？然后呢，这个椅子颜色有什么呢？那我特别喜欢蓝色啊，当然这个篮球呢，可能是以绿色为主啊，但我也可以设置成蓝色嘛，对吧？那我就把这个变成蓝色，那其中一部分呢就是蓝色了，对吧？你也可以设置成蓝色、白色啊，我看看了白色又怎么样啊 ？OK， 就变成了蓝白色啊。虽然就是说跟这里有点不大配，是吧？啊，还是把它变成绿白色。OK， 我们改成绿白色。OK， 绿白色，好，啊，或者是绿黄色也可以，啊，这样可能还行，是吧？好，跟着呢，你也可以在它没有客人坐在上面的时候，在上面搞一个 logo 的图案。那我呢，大家可以在 Google 搜索啊。我刚才给大家看的呢，那个冰球的，我搞了一个这个 logo。当然呢，你也可以搞一个 basketball team，BASKET， 就是 basketball 就是BALL， 找它一个 logo 的图案来搞上这个凳子上 ，OK。PNG 这个 basketball 就是篮球 ，team 就是队伍 ，logo 就是商标 ，HD 是高清 ，PNG 是无背景文件。OK， 那我们呢随便搞一个，我不知道这些是不是真的是没有背景的啊？我们找一个这个吧，这个是 PNG 啊，Save Image As 啊，这不是这个不能用啊，找一个。哎呀，随便找一个这个吧。好 ，Save Image As Downloads， 这个也不能用。你看，有这些就不能用。我先找一个啊。好，这里有这么多图案，我们找一个这种图案的啊，黑白啊，是不是深色和白色的？或者是说你找个这个黑白的这种啊，这个有点小啊，找个大一点的这个吧。好，我们找一个这个看行不行啊？然后呢，鼠标右键把它 Save Image As Downloads，OK？哎呀，又是这样的。那好吧，那我就不在这花时间了啊，就因为这些都下载不了。那我们就随便找一个我之前的这个冰球的相片，点击这里 ，OK？ 点击这里，然后在下载文件夹找到这个冰球的这个队徽 ，OK？Image Browser， 然后呢，你就能看到这里。啊，它的可以看到啊，它这里就变成了这个队徽的这个样子。当然，这个颜色是不对的了，就是因为我原来的队徽是这样的嘛，对吧？其实就是有点太复杂了，应该找一个绿白色的啊。我其实是想找一个绿白色的。Save Image， 因为它这些很多图，你看这都是有版权的，所以猫姐不敢随便用。猫姐不敢随便用，所以就没办法找到一个合适的。
这个行不行？最后一次努力啊，这个可以吧？好，我们就用这个啊。好，我们试试换成这个，把这个图 OK downloads 找到这个，看看行不行？这个吧，蓝 OK。好，它的这个图可能有点小，变成这样了。好吧，我们还是换回原来的啊。大家要知道，真的是找一个合适的图真的很不容易的。好，我们换回这个吧。啊，虽然不大好用，大家就知道这里已经换上去了啊。好，跟着到下一步，这个凳子这里啊，这个section 这里啊，凳子这里颜色这些我们已经都搞好了，我们可以把它给变成最小化。跟着呢就是观众啊，观众呢，这里看到你没有 audience 啊，没有的，我们就回到这上面第一部分选 assets， 然后呢打开这里呢，你就能找到好些东西，是吧？大家可以第二个就是 audience， 就是观众了啊，点击它，然后呢你就可以找到可以坐在那的，也有站在那的 stand audience OK， 这是 stand， 就是说有些好些人是站在那儿举手，就是欢呼的，而这个呢都是坐在这儿，这也是坐在这儿的啊。这坐在那儿说话的，这个呢是坐在那儿就不说话的，那你就找一个这个也行 OK。然后呢选到以后，然后 import city audience， 大家看一下这里这里你还是设置不了的啊，这个 audience 呢没有那么多的，可以告诉大家 OK， 没有那么多的，所以呢你就要 import city audience。 好，然后呢我之前的那个呢给大家看一下，我之前是设置了这个的啊，说话的，然后重新 import OK， 那可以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打开 Audience 这里来进行设置了啊。然后呢，第一个呢，你必须要勾选 Enable Audience OK， 然后呢，要不要就是旗帜就是举旗帜，这个我们暂时不用。然后再打开这个里就有个 Audience 啊，然后呢，这 City People 这里呢，大家就选Arena City People， 找我们可以选。City Talking People SEATED OK City 这里 City Talking Amateurs， 这个我还没试过啊。然后呢 City Talking Audience 看看这个是什么，点一下它，可能要点时间。OK， 好，这里呢，这些人就全部搞进去了。但是呢，我觉得可能这个话会让我这里有点出错啊，因为我的这个可能容积不够大，我的这个内存不够大。这些呢都是坐在那可能有骨架的，我们还是选一个简单一点的啊。重新选一个 cities， 选一个稍微等一等 OK， 选 SEATED 好 City Talking People 找到了又选错了啊，一定要注意 SEATED 就选 City People 坐在那的人 OK。 好，大家可以看见这些人呢就坐在这了。然后呢，你如果要挥洒旗帜，那就勾选挥洒旗帜 OK。 然后呢，像这个 audience 呢它还有旗帜，这里也可以你设置它的颜色。但是呢，我们这里 City People 这里呢，我们还是可以设置一些别的东西的。好，我们先把这个 flags OK， 这个旗帜呢，它现在是黑白的，那我们呢给它一个好看的颜色，绿色，就醒目一点啊。然后呢，第二个颜色呢就是
把它往上拉 ，OK。第二个呢是给它一个黄色绿黄色这个旗帜，大家看到了啊。然后呢旗帜有多少面呢？你也可以把它给调大一点，500、600啊，我们调它可能700吧。OK， 旗帜就变多了，对吧？然后呢这个 Teams 这个 Teams 呢就有不同颜色的 Teams 的 color 啊，有红色的、黄色、蓝色的什么 Team。OK， 这里呢我也不设置了 ，OK， 好吧。然后呢，跟着呢我们到下一部分就是这个灯光 ，OK， 这里呢还有什么没有？先把 Audience 关掉了啊。Audience 搞定了，然后呢还有它的分数板啊，分数板。这里大家可以看见分数板它的这个字的颜色是橙色，对吧？你可以调成橙色，也可以挑成绿色。哎，你看这颜色就变了，对吧？然后呢还有它这个尺寸啊，它的这个分数板这些东西的尺寸，它是2，我们把它变成3，那它就大一点了，对吧？它这个大小 OK。好，然后呢这里呢我也不设置了啊，时间关系。然后呢跟着呢就是它的广告板，就是这一些，看到没？这些啊，这些是广告板。那广告板呢它这里的颜色你也可以设置的，那我们在这里呢设置成蓝色或者黄色也可以啊，我设置成黄色吧。 OK， 这样的话就跟这个木头的颜色差不多了，是吧？好，跟着呢就到了灯光啊，灯光在这里呢 Arena Lighting OK， 那这个呢你就可以选没有灯光的 OK， 没有灯光的，或者是说我们就在这看，这样看吧啊，去到 Viewport Setting， 然后呢没有灯光就这样的 OK， 然后呢 Cut Light 啊，那就只有这一部分有灯光 OK， 然后呢还有全场都有灯光，那就这样了，对吧？那我呢还是比较希望到中间这里 OK。 好，这里呢你如果觉得做出来了好的话啊，然后呢你就可以 save as preset 啊，这样的话呢 basketball 的它的这个就是篮球的它的这个篮球场就有个这样的名字与 set， 那一般来说呢我就不改了啊，然后呢 OK 就行了。 OK 完以后好了，我们上到上面呢你就能 Stadium Settings 这里呢这个预设我可以把这个 Settings 变成最小化了，把这个 Preset 打开你点开 OK， 你点开就有这个可以看看有没有更多的 Preset Apply Preset Basket Arena Stadium 01，这个就是01 OK。 你打开，然后呢在这能看看能不能找到你之前的找到你之前的 Apply Preset。 那进来以后呢，因为我已经预设了这2个呢就是我刚才 preset 预设的 OK， 随便选一个都可以，然后如果你喜欢这些也可以，那我呢选了这个，然后呢当你 apply preset basketball stadium 的时候，这个就重新就出来了 OK， 就是之前我做的这个 OK， 当然你也可以搞上的你的那个图案在上面啊，把这个图案把它给连上去当然我现在就没有再做这个图案出来。好，我们现在呢回到这里，还有一个呢就给大家看啊，这个 assets 这里的 audience 这里有好几种啊。第一种呢我就给大家看竞技场部分，点击也就是说这个竞技场部分你可以点它是要这样的呢还是要那样的 OK， 这样的话呢你选了它以后，你就可以把这个import 导入，然后呢在这里的话呢，所有的它的这个看的这个
观众席就会变成这个样子的 OK。 然后呢还有我们在下面是 audience， 就是观众，刚才教了大家如何使用。然后呢还有curse and feels， 你可以打开就是要选哪种这个球类。然后呢还有 scoreboards， 就是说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分牌，就是这个东西，你是喜欢像这样的呢还是喜欢这样的我还是喜欢这样的。然后呢 stadium crew， 就是说这个拍照的人photograph， 你也是要这样的呢还是要这样的还是要这样的，那我选这个 OK。 好，然后呢就是拍摄像的人 OK。 然后还有stadium sections， 这里呢就没有任何给你可以选了，就是这样的 OK， 只有这个 OK。 然后呢我的课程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观看。然后如果喜欢我的教程，请给我个点赞或者订阅我的频道如何呢？就是在 B 站、哔哩哔哩找御姐开带你学 Blender， 点击我的头像合集72这里 OK， 把这个工具换成这样的。这里呢其实先给大家知道一下我的里面有些我的整个博客里面有些什么东西。然后呢如果你订阅的话，就点击订阅就好了 OK。 那我在我的主页里进入合集72，然后呢这里就有4页的教程文件夹，其中包括第1到第2页的前半部分是以基础教程为主，已经有了建模的 Blender 最基础系列教程1、2、3讲，以及做游戏的虚幻引擎5的侯庙蓝图，以及正式教程，也有虚幻5同奖母公司出来的做场景的 3D 软件 Twinmotion 新版旧版，也有 3D 人物制造衣服的 Marvelous Designer 的教程然后呢也有人工智能强大，这么多人工智能网站给大家建立你需要的人物、动物、动态等等场景的教程在这儿。然后参加 3D 比赛技术教程汇总在这儿然后呢我的课程就到此结束了。还是那句话，好好学习，天天向上。然后呢如果想找到这样的推荐的资产的话，大家在第2页后半部分一直到第4页找一个叫做推荐的网站和免费插件当然我现在这个插件呢不是免费的 OK， 先跟大家说一下说不定我已经把它的这个和插件变不免费 OK。 然后下一步确定那这样的话呢，它就推荐的网站和插件就会摆在这个里面从第2到第4页就是以 Blender 为主的各个分类的教程，像几何节点初学者练手、BE 教程、抽象教程、粉丝问题和材料节点课等等，还有绑骨教程、合成工具详解、光的教程，还有星球教程、宝石教程等等，雕塑教程、常用修改器，还有这种楼梯教程都有分类绑骨教程、建筑教程等等粒子和爆炸教程 OK。 然后呢还是那句话，好好学习，天天向上。好，拜拜，明天再见。